好，来，同学，你们课本有没有带？因为其实课本的这一章有点零散，好，那你可能会不太知道我们上课讲的到底在课本什么地方。好，课本拿出来看一下哈。那因为它用不同的章节在讲哈，145到146，145到146哦，看一下哈，就是在讲替代效果跟所得效果。145、146替代效果、所得效果，这个其实已经就是 Slutsky equation 的替代效果、所得效果了。好，但是147呢，它又把 Slutsky equation 写出来。好，但是在这边呢都没有例题。好，然后148下面是不是有受补偿需求？用图形表示。好，然后一直到150下面，才把那个受补偿需求的函数形式写出来，有没有？150的下面是不是有一个6之11这个式子？好，然后把它写出来之后，到152页下面才有一个例题，有没有？那这个例题其实就是我们上课所讲的这个例题，这样知道了哈？好，所以它整个其实是用他想要用比较简单的方式让同学了解，但是其实我们从头到尾推导一次，就是我刚画在黑板上的那个图形，推导下来才更清楚哈。恭喜同学，你们已经有大3进入硕班的程度了。就这个部分，啊，很多硕班的同学都不见得了解。但是因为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，你这个整个脉络你才会清楚。好，那为什么大3就可以进入硕班？因为大3就进入高年级，所以就可以修硕班的课了，就U字头的课就可以开始修了。好，所以你如果把这些学起来之后，你大3之后，你可以开始修一些比较进阶的课程，好，就没问题了。对，比较高阶的课程。对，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就第6章的后面156页这边有一些进阶练习题。好，那不过它的进阶练习题是属于应用的部分，比较没有像我们这个整题从头到尾推导。好，那我希望同学能够学会的是整个大架构的推导，就是效用极大化、支出极小化，整个往下推，然后左右两边怎么互通。OK， 好，那这一章我们就这样结束。好，那应用问题就留给同学自己去练习题目，然后课本后面有光碟。光碟上有解答，好，所以你们都可以拿解答出来哈，都可以拿解答出来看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就要进入到第7章了啊。好，那我会先讲一些比较简单基本的，然后再进入比较困难的部分哈。12点开始念的时候班。好了，不要这么兴奋了，考不好还这么兴奋。至少要专心听啊，对不对？不要下次又一样。好，来，好，那我们进入第7章呢，会要讲福利，但是呢，这个福利不是单纯的只有消费者赠与啊，我们要把受补偿需求线的那个福利的概念也放进来哈。但是要进入这个比较高深的部分之前，我们先来讲一些，这个部分是我补充的哈。我们从简单的开始啊，就是消费者剩余其实它的用途蛮广的。好，那我们主要看它怎么应用啊。好，那我们分几个部分来看啊。其实有一些农业政策。是很有趣的问题哈。那我们来比较政策的效果哈。那一般的农业政策大概可以分成几大类哈。一个是不采用任何政策，如果要用的话呢，有一种政策叫做保价收购，或者叫做保证价格哈。
那另外一种政策呢，叫做价格津贴。Sorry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又叫做直接补助啊。好，那我为了简化起见哦，我把这个供给线画成垂直线，就是因为土地固定，它生产出来的农产品供给就是固定的，好，所以我用供给固定的这种情况来说，好，那当然你画正斜率也 OK， 但是这样子比较简单哦。好，那我画一条需求线，需求线如果是这样。好，那请问，如果政府都不干预的话，均衡会在哪里？均衡会在哪里？交点，供给跟需求的交点。先来问同学一个问题，就是价格高跟低，价格高或价格低，总收入会增加还是减少？和什么有关系？和什么有关？弹性，谁的弹性？需求弹性有关系。好，那上面这个是什么情况？弹性小，弹性小啊，这是弹性小的情况。下面这个呢？弹性大的情况。好，一般农产品是属于哪一种情况？农产品，我们吃的东西，它的替代品多还是少？需求弹性大还是需求弹性小？是价格高可以让农民的收入增加，还是价格低可以让农民的收入增加？就整个农产品当一个大类来说，农产品有没有什么替代品？你不吃农产品还能吃别的吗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啊？化工品吃吗？能避就避嘛，是不得已不知道才会吃下去嘛，被蒙混了才会吃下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整个大类来说，农产品的替代品少，所以需求弹性小，所以它属于上面这一类。所以需求弹性小，你要画右边一点还是画左边一点？画需求线的上面一点还是下面一点？下面一点。所以你们发现我画在比较下面，比较下面一点。好，好，那我们再画更下面一点好不好？让它很明显的是需求弹性很小。就是同样一条需求，同样的需求线，你要画平一点还是画陡一点？需求线我们要画。如果是同样，就是两条需求线好了。这样，哪个弹性大，哪个弹性小？价格变动所引起需求量的变动，比较小的就叫弹性小，比较大的就叫弹性大。所以平的还是陡的弹性比较小。陡的对，好。所以如果是同样的点，两条线通过，那你就要画陡一点。OK。好，那但是呢，陡一点之外呢，你要画下面一点，因为终点以上弹性大于1，终点以下弹性小于1，所以通常我们会画的比较下面，这样 ，OK， 这样就比较标准一点了哈。好，那
如果政府没有用任何的政策的话，好，所以消费者剩余是哪一段？消费者剩余上面那一块，生产者剩余。本来你如果画正斜率的话是下面嘛，那当它越来越陡、越来越陡的时候，生产者剩余越来越大，所以下面这整块都是生产者剩余。OK， 好。那今天如果因为农民的收入太低了，政府想要用一些政策帮助农民，那他所以就可以用2个政策，一个是保证价格。好，那如果保证价格在这里。保证价格在这里哈，那这个意思就是它是一个价格上限还是价格下限？下限对，好，所以本来的均衡价格在这里，政府定的一个价格下限在这个位置，不能比这里低哦。好，那如果价格不能比这边低的话，那消费者愿意购买的数量就会怎么样？减少，所以真正的消费的数量会在这里，市场上交易的数量会在这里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个叫做1好了，这个叫做1啊。好，那有了这个改变之后，市场上交易的数量少，可是农民生产出来的呢，还是在原来的这个 Q， 对不对？农民生产出来还是在原来这个 Q， 那怎么办？这个地方就叫做什么？在这个价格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供过于求，对不对？因为政府规定价格不能比这里低嘛，所以就发生了供过于求的现象。那怎么办？哎，对，政府要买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政府要收购的部分。这个地方就是政府要花钱去买，这样的意思哈。好，那我们来把这样子的变化写出来。好，首先是如果没有实施任何的政策，好，我们来看它的 P 呢会在 P star，Q 呢会在 Q， 我写是 Q star 好了哈，这是原本的在 Q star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消费者剩余、生产者剩余跟政府的支出。最后看社会福利，做这个比较啊。好，我标一下符号，这个叫 A， 这个叫 B， 这个叫 C。好，有符号大家比较好表达哦。好，来，请告诉我，当政府没有实施任何政策，也就是我们看 P star 跟 Q star 这个均衡点的情况之下，请问消费者剩余要怎么表示 ？A 加还有谁？消费者剩余在黄色的以上，对不对 ？A 加 B 加 E， 好，生产者剩余呢？ F 加 G， 现在政府都没有进来，所以政府没有得到任何好处，没有税收，也没有付出任何的补贴，所以这里是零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社会福利就是把这3个加起来，它加它加它就是社会福利。CS 加 PS 加政府的税收，那如果是补贴的话呢，就要用减的。OK， 好，那这3个加起来。 好，所以我们就通通把它表达出来，就是 A、B、E、F、G 这些地方。OK， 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第一种政策就是保证价格的政策啊。好，政府如果实施了一个价格下限。 那他会出手去买就对了，好，他才有办法让市场上的价格维持在 P1 嘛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价格会变在 P1，那市场的交易量呢会在 Q1，
但是政府会去收购，所以待会我们把那个收购的部分写进来。好，来，现在消费者要付的价格是多少？消费者要付哪一个价格 ？P1， 所以消费者剩余剩下 A， 对。好，那生产者呢就可以拿到 P1 这个价格哦，对不对？生产者可以拿到 P1 这个价格啊。那这个是市场上是 Q1， 但是呢，政府会收购。剩下的部分 Q star 减 Q1， 所以实际上生产者是有得到 Q star 这么多的，对不对？真正的，因为这边会卖掉嘛，这一块会卖掉。OK， 好。好，来，那请问生产者剩余是哪些？生产者剩余 B、F 没有啊，它旁边那边有卖掉，它有卖掉，因为政府会跟他买。OK， 好，所以全部都是哈 B、C、E、F、G， 全部都是啊。好，不过政府要付哪些出去？政府。他要付 C、E、G 出去 ，OK， 政府要付 C、E、G 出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最后这样加减减 ，C、E、G、C、E、G 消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剩下什么 ？A。这边如果是加政府税收，那这边就要变成减政府的补贴，这是补贴的部分。税收跟补贴是相反的嘛，所以那边加，这边就是减。好，所以这边要减掉。好，这是保证价格的部分。好，所以这是我画的斜线这一块，这是政府要付出的。但是政府付出的这一块给谁？被谁拿去？生产者、农民可以拿得到。所以它就是一个移转性支付的概念啊，政府拿钱出来给农民买这些东西，跟农民买这些东西。好，那可是呢，加入 WTO 以后啊，这种所谓的价格政策，就是会改变市场价格的政策，很多地方通通都不可以的。但是农业还没谈判完，所以农业可以。好，那万一以后变成不行的时候，就会变成呢是用直接补助的方式。直接补助的方式。农业一直都还在进行多边谈判当中。就是因为农民的问题是在世界各国都比较复杂的一个问题，所以并没有说一加入什么时候加入 WTO 大家知道？很久了哦。2001或02吧。就很早了啊，今年已经多少？2017了啊，10几年了哈，但是还在进行多边谈判，就表示这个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，所以他不敢像一般的工商业产品、制造品那样子，就直接就说不可以用这个价格，不可以用这个改变价格的这种补助方式啊，所以保证价格就是一种会改变市场价格，因为那个就是一个扭曲市场竞争力的一种不恰当的手段。那所以未来很有可能，包括农业都要改成直接补助。那我们来看一看直接补助到底好或者是不好。